感谢张毅先生的精彩分享。有请极客公园创始人、总裁张鹏。好，大家这个下午好哈，我特别高兴又回到这个舞台。那今天我们整个大会到了尾声但是我们也给大家留了一个特别精彩的环节就是我们第2场的朋友说。这个在整个科技圈里，我有一位老朋友，每年都会跟我聊2次，聊一聊他的想法、他的进展，他内心的一些东西。那今天其实我们这个环节肯定也还是这位大家都很熟悉的人，锤子科技的罗永浩老师。他自从来到成都，自己有什么样的变化，锤子科技有什么样的变化，这些年又有什么样的故事，深层的东西我们可以去挖掘出来。那今天就在这场朋友说，我们再来聊一聊。那我们不多耽误时间，请大家用掌声欢迎锤子科技的创始人 CEO 罗永浩。果然你现在到了成都，这个声势更旺这个欢呼声。我代表成都欢迎你。哎，欢迎我对，这个确实是我来成都都是你，都是因为你，是吧？是。这个最早我觉得是罗老师告诉我成都好其实这个我也一直想问问这个问题，你老就跟我说成都好。这个你来成都觉得怎么样？非常好。非常好。对。就3个字，非常好这个。对他。四川人民身上有一些特别打动我的东西，就比如说，像我朋友他们家一个长辈去世，然后呢就设了个灵堂，然后他们在灵堂上打麻将，那这个听起来就如果你不是四川人，理解这事儿会觉得很邪门，但在四川这是很普遍的，并且他们的世界观。那种豁达、想得开，然后乐观的那些东西真的很打动人。你看那个新闻报道，这边发洪水，以前发洪水的时候，他们在那个齐溪深的水里打麻将。对对，见过照片。然后家里长辈去世的时候，在灵堂上打麻将。然后我就有一点点不安，作为一个没见过世面的新四川人。所以我有点不安，我说你们在灵堂上打麻将，如果这个长辈在天有灵，他究竟会怎么看待这件事？我是完全带着疑问这么去问。然后他说，他们可能会很欣慰，因为看到他们还在茁壮的成长起来，并且还在打麻将，所以你向全国人民解答了这个问题。对对，就这种人生观和这种豁达开朗的这种态度，只有咱四川有。是你看这样的，所以这个是非常打动我的。这个非常打动。那个我一直觉得你到成都其实是很应该的。你看，说到成都，我们想到最典型的就是熊猫，对吧？就是你看，我觉得你一直觉得你跟熊猫挺有缘的。老熬夜嘛。你说是熊猫眼的对，黑眼圈。不是，我是觉得。就是因为你们不是因为你们都长得比较胖不是因为这个这个我事先表明态度，是因为我觉得你们都是属于珍稀物种，就你干的事儿在圈子里都属于是比较少有的，对吧？当然，这个我觉得这只是一个外部的这个现象说觉得你们好像有缘分，但真正我其实想问问就成都其实有一些非常有特点。你刚才你谈到了打麻将，其实还有一些比如说麻将、火锅、茶。对吧？还有咱们成都的年轻，这不是说成都的美女是说成都的年轻人。你觉得哪个让你是最吸引你的？不方便讲，因为已经结婚了嘛，所以右边那个就不方便讲。我不怎么喝茶，然后麻将没有时间打。
加完班倒是时不时会去吃火锅，但越吃越胖。所以我这创业6年，每年胖5斤，已经胖了30斤了。每年胖。考虑到我的创业之路还有20年，所以，对。这里边这4个里，我最喜欢的是火锅。对，火锅。对，火锅是你最喜欢的啊？只能是火锅，只能说。对，就是如果要是咱俩聊，你肯定就不只是说火锅了，对吧？对，就还是火锅。还是火锅不惹麻烦。对，哎呀，你真的成熟了，成熟了。是的。哎呀，我们俩每次聊天其实都。你喜欢哪个？我跟你一样。跟我想法一样，一样的，对，肯定的。这个我们你说老一代媒体人，这个反应还是可以的。是的，是的。好，这个其实每次咱俩聊天都会有一些很精彩的故事会流传出去，比如说在这个今年1月份，在我们这个北京的艺术大会的交流的时候，你当时发布了一个很炸裂的消息。就是说我要在鸟巢怎么着啊？这个，当时这件事儿这个业界形成了很大的影响。来，我们回到那个瞬间，看一看当时你是怎么说的啊？你敞开说，你可以说，比如锤子3年后什么样，产业3年后什么样，技术3年后什么样，你自由发挥。我们看看现场大家对这个的感觉啊。我等不了那么久了，今年呢，我们就会推一款。注意，不是改良型的，是革命性的产品。如果没有意外的话，会在鸟巢开一场几万人的发布会。但是因为今年5月15号要在鸟巢发布的是一款革命性的产品，是一个颠覆性的产品。到时候你们准备好纸尿裤，准备好纸尿裤到鸟巢现场，我们一起见证历史，好吧？你看这个呢，其实你知道，我完全不了解哈，因为咱俩之前也没聊过，你会突然说出这么一个事儿，而且后来我发现，不光是我不知道，就是他们公司内部员工也不知道。还是很多人知道的，是吗？参与这个项目的人。不，人家这个你们员工后来就批评我说，这个彭总你不能老这么忽悠我们老罗，他这个宣布完了，我们春节都在加班。这个因为内部没有统一思想，这是真的假的？不是，就是这谁呀？某锤子员工啊。我们公司内部参与这个项目的人都知道，没参与的项目的人是不知道的，是严格保密。我们没有外籍员工。然后他那个叫什么？没有参与的人就不知道，参与的人知道，但是没参与的人呢也知道这个项目的代号，他只是不知道具体是什么。OK，所以其实确实那个时候还没有对公司公开，没有全部公开那这个我觉得你在这个情况下，我觉得很不容易，就是因为你当时说完了就设定了一个时间点，一般往往都是产品打磨呀，准备 ready 了，然后开始布置这个事儿。你现在等于反推，就必须到那个时候给能拿出来。这个而且。一旦说这个鸟巢，我觉得鸟巢这个地方不是个人就能去 hold 得住的，我们其实可以看看过去在鸟巢的搞演唱会比较成功的那群人，这群人好多估计你也不熟你就大概知道个意思，反正都很帅，都很帅。就第3个还行，其他的怎么会帅呢？就这个王力宏还算眉眼端正，那3个离帅差得太远。来了，我们把罗老师带上来我就是胖嘛，我瘦的时候比那3个好看多了。这个但不重要啊，不重要。创业者最重要的是内心坚定。是的，我也觉得，虽然你可能不是最帅的，但你是最棒的，最胖的。对，能够在鸟巢 hold 得住开发布会，你确实是最棒的。就作为一个企业家，搞发布会做成这样不容易。不过呢，这个当时我看开发布会的时候你那个很多人都看见你这个汗流满面，就是出好多的汗。对，你看这个有这个实锤在这儿对，是的。当时其实天还挺凉快的，刚下完雨。这个你是不凉快，这是造谣，对，赤裸裸的造谣是吧？不凉快，天气很热，很热。台上有射灯更热。然后呢，这是我第1次露天演讲。第1次露天演讲。高校时期不算，就是去高校演讲的那个新东方时期不算。创业以后做企业以后，这是第1次露天演讲。
然后这个露天演讲呢，实际上天气是非常热的，所以我们在那个舞台的前沿呢，我临时让助理去买了7、8个那个朝上吹的那种工业风扇。所以呢，我上去的时候，无论站在台上哪个位置上，只要对面有一个那个提词器的屏幕，它就有一个风扇会吹。哦，还有这样的事？对，这就很凉快，就没有问题。但是呢，开场前下了一场暴雨，工作人员担心漏电，就把那个风扇全拔了。拔完了，我上去讲的时候雨停了，他们忘了插回去。所以我上去一看，第一件事就是冒汗。因为所有的都关了，都不转了。但是理论上呢，因为有现场直播，现场2、3万人也就算了，但是有现场直播就几百万人看，所以我就不好亲自过去把那个挨个都插上，这个显得太无组织无纪律了。所以我就很紧张，一上去对就出汗。然后到了演示的时候，那个演示的软件那个完成度不成熟，所以更加紧张。但是整体的紧张并不会比以往的任何一次更紧张。哦，不对，还有一个紧张的因素就是，当时说这个公安局的和那个就是有关部门的管这个大会纪律说，如果像以往那样就是延时，如果不能准时结束，他们就会拔电。就直接黑灯。这个是开场前严重警告的，然后是我们的市场副总裁过来哆嗦着给我讲的。他说你一定要按时结束，要不然他们直接就拔电了。所以我上去这个多个因素整合到一起以后呢，就是不停的在出汗。确实是。对，但是事实上比以往没有什么格外更好或更糟的情况。差不多是。这个还有人确认啊，所以你看，这个当时确实是在演示的过程中，还是有一些让人紧张的，因为你不光紧张出汗，你嘴里还叨叨呢。就我们都记着，当时你还叨叨。有录像吗？有，我不放了啊，我就不放了啊。但确实是那个时候有。我其实一直有个疑问，就是很多的时候，你比如说我们搞大会也比较有经验啊。今天这个会场，我在这儿说话，其实听的是轰隆轰隆的回声。我们其实花了很长时间调这个音场，但是它还是会有回声的这个效果。在这个时候，你要做这种语音的现场演示，其实挑战很大。就是你干嘛不放个视频把这事儿说了就完？你非要跟自己较这个劲？就是科技产品的这个演示，视频秀的话呢，不容易出问题，但是那个感受永远不如真的演示。所以我们冒着很大的风险，每年都做。但是以往的经验，侥幸还是绝大多数时候演示都是很成功的。所以偶尔出一些纰漏的话，我觉得这个风险是值得冒的。对。以前像微软呐、苹果啊这些科技巨头，现场演示的时候都出过纰漏。对。但是大家还是坚持现场演示，不像我们国内的同行就没什么出息，都是放录像的。我就等着什么时候开始说同行啊！世界级的科技巨头呢，都是现场做演示，而且即使是最顶尖的科技巨头，也难免出错。但这是个态度问题。所以我们就算以后再出丑，也一定会现场演示的。会坚持这很重要啊！这一点，我觉得还是挺值得敬佩的啊！你其实呢，在这个鸟巢发布会的之后，你觉得效果怎么样？整体上不是很理想吧。第一个是演示出了一些问题，第二个呢是因为说到点就会拔电，所以我们把 PPT 里最后40多页全部删掉了。是开场前5分钟删掉的。然后有一些环节比较仓促，有一些环节出了纰漏，所以整体是远远没有达到理想的效果。对。还有一个，其实我们最难受的就是开场前场馆内买了最贵的票的人被雨浇了，买了便宜票的反倒没被雨浇。所以虽然这是老天安排的一些事情，但我们还是挺难过的。对。所以整体上很不成功，认为是。你会觉得有一些遗憾，是非常遗憾。对，其实我们后来也调研了一下，在网上各个论坛、各个文章下面找一些大家的评论，还是有很多人出了些主意，就说如果有机会再来一遍，他们其实提了一些建议啊，这个我们也列出来了。比如说什么应该花80%时间重点说一下2万呐，然后 TNT 应该是 One More Thing 啊，就是好多这种各种建议啊，还有说不应该在鸟巢开的啊。你看看这些，你觉得有哪个你比较认同的，或者你觉得有说的不对的？
基本没什么对的吧，但是因为他们是善意的，所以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回应。对，很多人认为我很圆滑世故，其实我很多场面都handle不了。对。就比如说人家很善意的出一些馊主意的时候。对呀。那你觉得你如果现在让你去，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我给你简单掰扯一下。啊，你掰扯一下啊，来我看看。80%的时间说 R1，其实 R1没有什么大的创新。TNT 是创新很多的，虽然演示不成功。所以我不会认同这个时间比例。然后 One More Thing 这个太拙劣了，因为全世界都在学乔布斯，我们已经。学习他的精神是对的，但形式上有一点傻，所以我们不会玩猫性的。对呀。发布会之前应该降低用户预期，这个完全同意。但是我事后也跟媒体讲过，我们怕鸟巢坐不满，所以故意嘚瑟的。你们没发现我这些年已经很不嘚瑟了吗？就是因为担心鸟巢坐不满，我们采用了开始前1个月倒计时凑嘚瑟的这个方针，但事实上确实不是，事后的效果并不是很好。但当时确实怕鸟巢坐不满，对，对，没想到居然坐满了。对，时间仓促，那个就是我讲过，他们要拔电嘛，他就仓促。新品体验区，公安局根本就不允许，所以你们没创业知道个屁呢！你这些话没办法跟公安局讲的，对吧？不应该在鸟巢开，好吧？现场生产环境应该还可以，那个是鸟巢能调的极限了。调到极限。如果有些位置上的观众当时听着声音效果不好，我们很遗憾。宣传片是这样的，宣传片是倒计时没有几天的时候做完的。这个东西呢，同时要见国外的投资人 ，TNT 项目是要见国外的投资人，所以我们当时时间来不及，只能做1个版本，就做了英文的。做了英文的，然后中文版会在后边正式发的时候用中文版再来一遍，这个也是不得已的，对。OK， 是。所以你还把每个其实都讲了一遍啊。是。那我觉得确实可能做一个。但是我只是希望他们知道，就是说很多时候我们不是说没有，因为我们是个团队，不是我个人，所以大家也想了很多好的方案，但是要受各种各样的条件约束，对。所以很遗憾吧。对，还是要客观的看这个事儿。那我多句嘴问一下，你觉得这个未来还在鸟巢开吗？应该不会去了。不去了。应该不会去了，因为不是其他的考虑，就是露天的演讲那个气场会比较散，所以很重要的一条就是，你看国外开那种摇滚音乐会啊，什么这种大型的场馆，要保证第一排的观众离舞台越近越好。所以你看国外那种演出的时候，歌手还经常手下去，跟前排的观众能手和手这一步都能碰到。这个是拉近这个气场很重要的一环。对。但是按照我国的规定呢，第一排在鸟巢，政府公安部门的规定是，第一排离鸟巢，第一排观众离这个舞台的边缘要15米。那15米意味着，你们没上到台上去看，上到台上去看，你的感觉就是底下没人。你和这个演讲的受众之间已经基本上就很凄凉，你知道吗？就你想伸手够着他们，他们的内心也想伸手跟你这样，这个目光对视是能看到的，但是中间有一条15米宽的河，然后一个15米宽的铁流。就把你挡在这个中间，所以那个心情真的很沉重，所以我不会再去鸟巢了，是吧？除非有一天鸟巢允许我们跟第一排的观众心连心、手握手，这个，否则对我觉得啊，我这个吸取以前的教训，这个罗老师经常在这聊的过程中就输出一个结论，但是这个结论也没经过讨论，我担心你哪天又被打脸，所以我呢准备了个东西啊，就在这个场合要拿出来。不叫打脸，对，这个是事后被公关部门收。对啊，这个我觉得这是我们公关非常有必要啊。这个我为了来，你举一下啊，你举一下。这是我们公关部门给的吗？对，就是。我为了不被你的同事们批评，我替你准备了这么一个。那我全程都这样啊。你这本
来让你说这个什么都是举一举啊。对，好，哎，所以我当然我觉得这个你刚才说的也有一些东西是挺有道理的哈。这个但是未来怎么样谁也不知道，所以保持一个开放啊。是这个说到我刚才说可能有些遗憾，然后我们也聊到了这个发布会的一些东西，但其实在我看起来呢，发布会是一个节点，一个进程。真正我们比较关心的还是你对产品、对产业的一些想法，对吧？是。其实你做手机时间也很长，锤子科技做这个领域5年了，6年，6年了，对，6年。硬件做了4年，整个公司6年，前2年只有软件，对。对，这个你觉得这些年你看到这个手机行业市场的最大的变化是什么？或者说这个演进的趋势，你有没有啥总结？先别举牌，这个可以说的。我这4、5年的感受是，领先的企业越做越差，然后尾随的企业越超越不要脸。就是领先的在做的越来越差，但是尾随的在超领先的越来越差的东西，基本上这个现状。但是由于我们自身做的不够好，市场的时机和机遇也不对，所以有心杀贼，无力回天。所以我还是感觉对我的创业伙伴和我们的同事和我们喜爱我们产品的那些人、那些锤友感到非常非常的抱歉。我每天都很惶恐，希望能做得更好。对，大概是这样。哎呀，你这个没让你自我检讨，我就是让说着产业趋势。其实我就是拐弯抹角夸自己呢，你可能没听懂，他们听懂了啊。对。好吧，这个你看，果然你跟你的锤友是心有灵犀哈。这个其实最近还是有一些新东西的，客观的讲，对吧？是。你看我们可以屏幕上看一看啊。对。最近这1两年来啊，1年多很热闹。对。你看，包括 Face ID 啊，全面屏啊，最近其实这个 Find X 这个大家也看到啊。OPPO 和 vivo 今年是让我们非常敬佩的。是吧？因为这2家企业过去那么多年，商业上虽然成功，除了抄苹果，就他妈没干过什么正事儿。特别的不要脸的抄苹果，抄到我都就隔夜饭都要吐出来了。但是今年呢，让我肃然起敬，就是 OPPO 出的那个叫 Find X， 对吧？然后 vivo 出的那个叫 Nex， 这2个真的是让我们肃然起敬的。所以也就是说。你给一个足够长的时间的话，很多人也会就是说，可能他走的前面的步伐并不是很好看，但是也可能走出来一些非常了不起的东西。所以坦率的讲，作为同行，今年我是非常非常佩服 OPPO 和 vivo 的这2款产品的。这2款产品啊，很了不起的一个工程成就。非常了不起。对。这几个里边，你觉得就是这个产品其实是这2款对非常了不起，这2款是非常了不起的啊。全面屏没什么，这是行业趋势，而且也不是手机厂商推动的，都是屏厂推动的。但是 OPPO 和 vivo 的这2款新品确实很了不起。Face ID 我认为是一个倒退，它是不应该发生的，至少它不应该用于解锁，因为它用于解锁不如指纹是如此的显而易见。但是由于苹果领了这个潮流。大家都跟了，那我们只是用软件算法去迁就了这个趋势，但是我认为从解锁的角度 ，Face ID 是远不如指纹的一个方案。对啊，你觉得指纹更好？对我自己并不看好，但是 Face Detection 就是人脸识别这件事儿，将来应用场景还是很广的，很了不起的。但是用于解锁这件事儿，我觉得它远不如指纹，因为行业巨头要走弯路，大家都跟着走弯路，导致了今年这个局面，其实是令人遗憾的。然后 GPU Turbo 这个是华为做的那个 GPU， 这是很了不起的。对，这个一般企业也搞不定，这是像华为这样确实有实力的科技巨头才能搞定的。对，这个是很了不起的。对，所以其实之前这几家发布之前都吹牛逼说要出吓人的东西，然后但实际上就这一个是真材实料的。对。对，我觉得你这个从你的视角对这些产品的评价哈，挺有意思的。这个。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些在产品形态运用的技术，对吧？就它的一些延展和创新和突破。其实对产品的这个定义的层面上，我觉得也会有些变化。我个人的感觉，其实你推这个2万和 TNT，
因为这俩其实是要整合在一起才能有作用嘛，其实是，所以它某种程度上好像是在推动这个手机在生产力工具，对吧？或者说手机作为一个个人的计算的中心的一个新的方向或者一个新的思想。那这个话我不知道，这个手机和生产力工具之间也有人不认同啊。这个就是说，为什么手机一定要是生产力工具？你怎么看这件事儿？手机不是一定要是生产力工具，它不是必须的。但是我们朝这个方向努力呢，主要是一个考虑是说，这里面有一个误解，因为发布会里着重强调了 Office， 所以很多人会误以为我们的主攻方向是生产力工具，其实就是提升效率。提升效率这件事儿，你可以用在正事儿上，也可以用在游戏、聊天这种所谓的非正事儿上，都可以。但是计算设备把同样持有这个设备的主人想完成的一件事儿，不管它是正事儿还是非正事儿，以更好的效率去完成，它是天然的使命。作为设备制造商，它是天然的使命，所以我们一直致力于提升这个效率。至于提升效率之后去用来做正事儿，也就是生产力工具，还是去闲聊、去玩、去扯淡，这个不是我们关注的方向。我们只是关注它设备越来越新、越来越好，它就要帮这个设备的拥有者、用户。更好的完成一个任务，不管这个任务是正事儿还是非正事儿，就是让这个手机效率提高，更充分的得到应用。是，所以从这个意义上呢，我们还有一个想法，就是前些年去做市场宣传的时候也提到过的一个话题，就是为什么过去的5到8年，CPU 速度增加了很多倍，但是工作效率或者是用手机操作完成一个任务的效率却没有相匹配的上升。你知道我意思吧？就是说，你今天用5年前的手机和今天的手机，如果都是智能手机，做同样一件事的时候，效率提升是微乎其微的。对。但 CPU 可能至少快了5倍或者是10倍，就这个意思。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我们致力于提升效率。至于是不是生产力工具，不是我们的着眼点。这个点我觉得还之前没有详细讲过啊。所以如果要这么角度去看，就是说，你是希望让手机这样的一个已经具备很大能力的东西，怎么被充分的应用，然后这个应用再让大家的效率去不断的提升。我觉得 CPU 越来越快，这是硬件厂商、元器件厂商的任务推动嘛和使命。对。与之匹配的把工作效率提升，是我们这些设备制造商和产品制造商的使命。对，就这个意思。所以其实我觉得 TNT 的这个 Touch and Talk 这个概念啊，我觉得还是有它的很强的创新性。然后你其实看到了这个触控，大家已经习惯了，语音技术 ready 了，把这两个合在一起，释放手机计算的这种效能。这个逻辑我觉得是非常对的。但是当然出来的时候可能会大家不一定能那么快的接受，而且我觉得这个我看这个大家有的时候不接受，还会有一些很有创造力的反对的方式。比如说我当时印象特深，有这么一个画面，好像这个你发布会没完，这个就出来了啊，这个说这个吵到我用TNT了啊，这个而且最关键的是，我看你的微博还转了，你分享一下你的心理活动是。就是我们发布了以后，就这类的段子层出不穷，都是用来恶心我们的。然后从我们的角度呢，就是对这些人充满了悲悯之情。就是我们来到世间，有智慧的人负责把聪明才智用于做事情。这些没有智慧但是有小聪明的人呢，负责起哄。这个是我们来到这个世间的时候使命和分工决定的。所以当他们跟傻逼这样凑嘚瑟的时候，我们通常是在考虑到，你知道他写了这么个东西，你到那儿一看转发只有22个，你知道我心里多难过吗？人家这么聪明，编了这么好的段子，只有22个人看。我作为一个有1450多万粉丝的大 V， 我当时胸中就腾起一种复杂的情感，然后我就施舍般的转发了，然后就转发有了2000个评论，然后我为他感到高兴，但是他不会知道我这复杂的心理活动呢，所以，原来还有这么个故事，啊，你要不把这牌给我吧？你这样会老胡说你啊，我讲太多了好，对。
因为在四川，我作为川企，我是主场作战，所以比较放松。忘了他会通过直播把这个放到四川之外去。对。所以我稍后会再谨慎一点。哎，你这个咱们说正经的哈，这个你们，你要不先给我啊？那一会儿来吧。说正经的，这个做这个 TNT 的时候啊，这个你们内部大家的观点都那么统一吗？有没有人给你提过不同的意见？这个也是外面的科技媒体里的很多笨蛋经常讲的一个事情，哎呦，就是说，第一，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科技公司是在那些傻逼科技媒体的指导下完成一个优秀作品的，这是一个事实，谁也不用为这事儿感到高兴或难过，它就是铁一般的事实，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据我所知，人类没有民主方式运作良好的公司，企业和政府是两件事。对，所以你要明白，所以在我们内部呢，产品经理们有对产品的定义和决定权，其他部门的同事有建议权，对，但是最后呢，一定不是民主方式决策的。对，肯定不是民主方式。对，所以我负责的项目呢，就是我来定。也有一些我们同事，其他的一些什么产品总监呢、副总裁，他们负责的项目他们定。但是那个项目无论是谁定谁拍板，我能确定的就是没有一个是民主方式决定的。对，这个是很重要的。就是，但是也没有什么不同意见，是吗？有，可以有，当然有，经常有，基本不听，这个肯定不听。一直到最终拍板决定采用某一个方案为止，每一个项目都有反对意见，但是反对意见到了那个阶段就只能是保留的意见。就保留意见。好比说某一个项目我不负责，是别人负责。到那个项目最后拍板执行的时候，我都是反对的。但是那个项目的负责人不是我。这个时候他也就按他的意愿执行下去。是吧？比如。很多这样的产品，就是手机是我定的，是我和德州为主。对。但是手机之外的产品，很多都是部门的主管或者那个产品的负责人定的。到最后关头，也就是他定的。这个时候我和德州可能是反对的，但基本也就按照。也要遵从他的意见。对。除非那个项目没有负责人，需要我们定。如果他有他的负责人，就是他定。这个是非常正常的事情。对。其实大家有时候也在说哈，就是。我那次在网上看到一个评论啊，那个评论我还觉得挺有深意的。来，我们其实可以看一下那个评论。有一个这儿你们看到啊，就说有一个罗老师，我们对你有耐心，你也要对锤子科技有耐心。一开始我半天没理解这个事儿啊，这个我后来我去看呢，就是说这我没看懂啊。对，他可能是在说的那个意思，因为那个有一个东西在探讨说。TNT 发布的可能太急了，那这个因为一个新的产品，这个不是在手机的体系下，你一个硬件可能要做测试啊，然后要去优化呀，要它的稳定性怎么着啊，这个但是后来这个时间提前定了之后，大家要往那个时间赶，就有些东西可能没法改，就是这个是不是会不会有说这个着急的这个状况？你认同这样的这种提法吗？是不是应该更耐心？我们对你有耐心，这个你应该是我吧？啊，对，就是说，你也要对锤子科技有耐心。就是说，别让锤子科技跑太快。就是说，我们都相信你能成，但是别让锤子科技跑太快，有点是这个意思。我们哪是跑太快？我们的问题是跑得太慢了。哦。科技行业它不像传统行业，你不能说。一个东西什么慢工出细活，用10年20年工匠精神打磨一个东西。我们为什么谈工匠精神不谈工匠？这是两件事。科技行业不是工匠完成的，对。科技行业是一群工程师、一群产品经理协同工作完成的。对。为了打造精品，我们要有工匠精神，但方法论不是工匠，精神是工匠，方法论上不是工匠。所以，我们科技行业呢，必须跟时间赛跑。所以不是说耐心不耐心的问题，它是一个解决问题的方法问题，它不是一个态度问题。不是态度。对。所以他说要有耐心，这不是耐心的问题。但其实你看这个硬件的领域里边，其实也有它的一些客观规律了。比如说你一代产品要做测试，要让它稳定，你需要固定的时间嘛。这个事儿你加油使劲，它可能也不一定能完成。尤其你公司的这个人也有限，会不会？如果一个项目需要10个月，你事先把它设定成10个月，
那一定是11、12个月才完成。就是不管怎么设定都会。如果一个项目10个月理论上能完成，我们就把它设定成8到9个月，结果一定是10个月完成。啊，所以我们总是给自己下一个接近不可能的任务，然后把自己榨干最后一滴血泪去把它完成，基本上就是这样。所以你看，不要说小公司啊，很多大企业，微软成功以后出长角那一代操作系统的时候，跳票跳了1年多，但是它的整个过程是没有任何保留的，就我们保证不了一件事儿一定能够按照时间完成，所以我们要把自己push到比那个实际能完成的可能性再难受一点点，然后才有可能按时出来。但现在 TNT 按时出来都很难，所以这不是耐心的问题，但是他们好意提醒我是心领了，对。所以其实是作为一个创业公司，你还蛮好奇的哈，在极客公园啊，我从这儿看有点像谷歌，所以我就看了一下。不知道怎么接这个，是夸我们还是损我们的？对，这个其实我觉得就是说，作为一个创业公司，确实存在这么个问题啊，就是你时间紧、任务重，还得往前跑。确实存在这样，就是你想耐心，可能也耐心不了。如果咱资源很多，可能是可以说，哎，我们这个慢慢来，但其实现实很难。但这个也会带来一个问题，哎，你笑什么？我没有，我很想笨拙的补一句啊，你说。我想笨拙的补一句，说从这个角度看像谷歌，但是比谷歌好看，所以我这样看了一眼。对，但是刚才我后半句没说，我就想，我现在说这个是不是显得更笨拙？所以我就走神儿了。还好，我觉得这句话我们会留下来说，这个比谷歌好看。不好意思，谢谢。其实回到我那个正题啊，回到正题啊，我说的这个是说，创业公司有时候去做这事儿，他就面临这个问题。但是其实你创业公司也可以做选择呀，比如你一定要做一个新的品类，风险就是大，挑战就是大，对吧？那你做这个真正的这种创新的品类，有时候就很难。比如说我们看一看啊，过去几年里有一些比较这个所谓创新品类的产品，我不知道你认不认同啊？你可以先点评这几个，你觉得哪个算是真的创新的品类？这都挺好吧？都挺好啊。第一个那个耳机，其实我虽然不用 iPhone， 我也经常用这个耳机，做得非常好，是同类产品里最好的。这个不管谁服气不服气，只要去照这个方向做，一定做不过它。对，它里面连芯片都是自己做的，所以实现了非常轻巧、小的体积和重量，然后把这个使用时间什么都控制得非常好。对，如果你在 iPhone 上用它，体验就更好，这是很了不起的。但它是个小工具，所以意义没有那么大。然后第二个，亚马逊的 Alexa， 这是我用的，我是会用这个东西。其实应该准确的说是 Echo。用对 Echo， 对 Echo 这个音箱呢，音质很烂，大家都知道。然后它开创了一个新品类，我觉得从人机交互的进程和历史上，它会成为一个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但是有人说它是下一代交互平台和入口，这个我是不同意的。它是一个0.5这个级别的东西。0.5，就是一代交互平台去往下一个平台的过程中，它是个0.3、0.5这个量级的东西，不是一个1.0这个量级的东西。但是仍然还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尝试。我们其实也在做，智能音箱也在做，对。但是呢，就是反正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一个尝试。而且它的意义在下一代的计算平台里会成为一个很重要的组成部分。所以我觉得这个探索从现在开始是很有价值的。第三个呢，是我特别乐于见到它尽快成功的，因为纯电动车走到今天之后，我们全世界都需要一个大家可以接受的价格，出一个真正的好车，然后迅速的把量铺开，才能迎来全电动的这个时代。所以我特别希望它成功，但是显然是因为它挑战了高难动作，对，希望尽可能高的实现自动化，导致生产出现了问题，但现在好像也接近解决了。我希望它能尽快得到解决，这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非常伟大的一个东西。Facebook Oculus Go， 这个是他们出的那个一体 VR 眼镜吧？对，一体的。这个其实没什么吧，因为这个 Oculus 的眼镜从出来到现在没有什么本质进步。我们知道它是一个伟大的方向，对。
但是能看到一个阶段性的成果，可能还需要很多年。对，对所以其实我为什么都挺了不起的，都挺了不起啊。所以我为什么列出这个呀？我觉得是说，你看这些产品里边呢，比如 Tesla 是一家创业公司，但是那伊隆马斯克大家都觉得他是这个科技圈里现在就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个人物啊，去做这件事。但是绝大部分这些呢，还都是大公司再去挑战新的品类，定义新的东西。那一个创业公司去做这件事，真的是失败几率是非常非常高的。就是你觉得就是要去做这件事的时候，你没有考虑过这样的一个，就是从概率上的这样的一个背景吗？还好吧，因为它不像混黑社会或者打江山，如果输了的话，你要把脑袋搭上。创业呢，大不了就是倒闭了再从头再来。大不了就是倒闭了从头再来。对对，因为很多你知道，像比如王兴啊，王兴现在美团很了不起，但是你知道他做美团之前失败了多少家公司？还有这个360的周鸿祎，对，周鸿祎做成360之前做倒了，都是连环创业者嘛，都是倒了一批以后才修成正果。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我觉得创业的过程最坏的结果无非就是破产，然后再重新来过。所以已经比古代的时候什么打江山或者黑社会要把脑袋，甚至要把九族都搭上，这个已经心理负担小很多了吧？所以我觉得没什么。对。但是你如果刚开始的时候，我觉得可以理解，就是光脚不怕穿鞋的，对吧？没有什么可失去的。你今天就是也是做了这么多年，有了这样的积累，包括其实我们都知道，到成都之后，你的福地啊，这个发展的也越来越好。这个时候你在满血的状况下要去做这样的一次尝试，你没有考虑过？我们算了财务风险和整个的这个风险都是评估过的，不会胡来的。不会胡来。对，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老觉得我会胡来，是因为我长得像胡来的人吗？这个很奇怪，就是说，经常有外边无论是朋友还是敌人还是什么，他们老觉得我会胡来，这个感觉我不知道是从哪儿来的，可能是我有时候说话不太克制，所以给人造成这种错觉。其实我是一个心里还是很理性的。对，我其实骨子里还是一个非常谨慎的人。你看12年到今天，中国倒了200-300家手机公司，可没有锤子科技啊。这6年倒了200-300家手机公司。12年我起步的时候，中国手机4强叫中华酷联、中兴、华为、酷派、联想。今天除了华为转型成功，那3家不知道哪里去了，你都已经找不到他们的手机了。还有一些海外的残存的量，中国市场已经基本退出了。这是4强里的3强，剩下那些南方的小手机厂倒了200-300家。但是很多人还是觉得我做事不稳，这是一个错觉，是吧？我做事非常稳，非常稳。啊，对啊，非常稳啊，非常稳。行走江湖最重要是一个稳字，就一个稳字哈。是的，是的。我觉得以你的吨位，应该是可以很稳的。哎，对。啊，这个，但是我觉得你在发布会上其实有一个最气人的是，有一个公司的老板12年对我的不稳，可能不稳这个印象表示了担心。然后他15年倒闭了，他是我的一个朋友，他15年倒闭了。倒闭了以后，16年他新的公司正在筹备，还没有创立。结果他在朋友圈里还对我的稳与不稳表示了不放心。你知道我心情非常复杂，对。他那个新公司已经开起来，我希望他这次能比我稳一点。啊，回到刚才我说的发布会啊，我觉得发布会上可能大家对你的一些感觉，就是因为你经常会说一些大家意料之外的东西。比如说在发布会上，一般一个公司就是把自己，我们一定这个东西是会怎么着的，我这个产品一定是怎么样，大家都会。所以他们的发布会没人看嘛？啊，你看这个你的发布会里面呢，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比如说你当时把那个滑翔机之父李林塔尔提出来，然后你还专门写了他那句话，是吧？少许的牺牲是必要的，是必要的，是必要的，对啊。那这个我当时就觉得，这真的别的发布会你不会看到这个。我其实也想了解，就是为什么你在里边会把这个搁出来？你是不是自己内心要给自己建个，就万一不行，反正这个也说得通，是这么想的吗？还是出于什么？怎么讲呢？就是说，
就是英雄主义的情怀。对，他们的英雄主义是表演出来的，我们英雄主义是骨子里的，就这个区别。就是这样就是因为觉得自己哪怕要牺牲也要干这事儿。是的，这个我觉得还真。何况我们已经说得很谦逊了，少许的牺牲，并没有说抛头颅洒热血，根本没到那个程度。所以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反应那么强。我觉得少许的牺牲是必要的，这句话非常触及心灵，而且说得很克制，没有上纲上线。对。所以那其实我们一直也想了解，就是除了咱们说理想主义啊、追求的目标啊、价值观呐、这套东西之外，你刚才说其实你也是理性的啊。当然，你自己说的对吧？对。那你要不怎么没倒闭呢？你分享一下你的理性里边那个逻辑是什么？就是为什么在这个时候，甚至要冒着一些少许牺牲的风险，也要做一个这么有挑战的事儿？就是咱不说理想，咱说逻辑啊。就是。比如说，一个行业里，如果大部分的追随者去抄那个领先者的产品，100%照抄，如果它是赚钱的一个稳健的方式，那我们会觉得这个世界并不缺又一个这样的公司。所以，当我们创业的时候，希望做成的结果是为世界造成改变，然后呢，创造额外的价值，而不是零和游戏。所谓零和游戏，就是3个手机厂商把另3个手机厂商干黄了，但是提供的是一样的产品，这是零和游戏，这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呢，我们从成立的初期就不是想做一个稳健赚钱的这么一个东西，当然赚钱也是我们的一个过程中必然的一部分，但是呢，它不是唯一的目的，或者说不是第一目的。所以这就使得我们做的时候。额外的要承担一些风险，但是呢，我们通过把其他的事情做得更稳健，来把这部分的风险给抵消掉，最后保持整个风险并不比其他企业更高。这个是一直努力去尝试去这么做的。然后走到今天没有倒，这里边有运气成分，也有我们自己做得好的地方，也有运气的成分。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我们成立这个企业就是想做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所以。如果你看到某些方面额外承担了一些风险，那也是我们的使命，对，就是要做的，对，是这样，是要做的。所以这个其实也没有那么夸张，没有那么了不起。如果我们尝试做一个尝试，这个风险大到随时让企业挂掉，我们也会克制到一个更合适的时机才去做。所以不是说我们要摆一个造型，就是说我们不惜抛头颅洒热血怎么样，远远没有到那个程度。其实就是一个正常的选择。就是在那个时候，你的判断是，如果这家我们算过这个方案 TNT 这个事情，如果失败，财务上要额外承担多少的风险，并且认为那个是在可控范围内的。对，所以论证了这个之后，才推进执行这个。然后你其实是觉得，如果要是不做这些新的东西，锤子科技就不是锤子科技了。所以做这件事儿就是要。是成为这件事儿的一个必然的路径，对，一部分，是的啊，我觉得这个是你的逻辑啊。其实你说这个让我回想到咱们今年1月份聊的时候，还有一个很经典，当时也是有一些热爱你的锤友啊，替你着想，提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说我希望建议罗老师，咱们这个游戏里经常说那个叫猥琐发育，别浪。啊，然后当时我很惭愧，你讲这话的时候，我还不知道这个典故。对，后来你就给它改了。所以在现场表现的像是一个跟时代脱节的人。本来就不知道嘛。确实是不知道，确实是不知道。我不打游戏就不知道。所以当时你给它重新定义为叫勇敢发育，别怕，对吧？对。就是我其实今天在这儿又经过这个大半年，中间你也做了这样的这些尝试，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定义什么叫浪？什么叫勇敢？你有没有一个这个定义？这边界怎么画呢？就是把自己干个事儿容易搞死，这就叫浪；然后搞不死的就叫勇敢。我觉得浪和不浪呢，在我们公司内部还是经历了2个周期的。早期是穷嘚瑟，那个是纯浪。纯浪。后来呢，我们做企业经验丰富了一些以后呢，现在要么就不浪，要么就是战略性的或战术性的浪。
啊，战略性的浪一下。对，比如说你担心鸟巢做不满，你就战术性的浪了一下。哦，当然这个时候你要事先清醒的知道，事后因为心理预期的控制不好，所以有可能也会出现一些负面。但是呢，我们觉得如果后边这个 TNT 是个新事物，等到它真正上市的时候，前面说过那些不看好的言论的人，忍不住好奇或者忍不住为了多骂两句也会试。试完了，如果它真好，那就没事。所以那个时候评估了这个前因后果之后的这种是战术性浪啊，战术性浪啊，战术性浪，这些时不时还会有，还是会有。对，但是你说纯浪基本看不到了，不会了。对，所以有一些老的微博上的那些老朋友会感到很遗憾。他说：“老罗，我就喜欢你当年毫无目的、毫无目标、纯浪臭嘚瑟，就那个。”他说特别喜欢。这个我能理解，但是我确实有可能后半辈子也没有时间供应这个了，对，所以那个就没有了。但其他的话就还好吧。我们现在反正没有纯浪了，都是一个很稳健的一个选择。你看到这个人在台上浪，但其实都是下边排练过的啊，就基本这样，所以也不存在什么勇敢呐、猥琐的问题，都是对，一切都在掌控之中，就是稳，对。稳啊，对，好，这个今天我们特别稳，我特别喜欢德国人见面的问候语，他们给我讲过那句德语，但我没记住，我不会德语，他们给我讲过，就比如中国人见面说你吃了吗，这意思是问好，你好，就说你吃了吗？德国人的你好那句原话我忘了，但它直译成中文大概相当于一切都在控制中吗？啊，就是相当于。美国人也会讲这话，但他只有军事行动的时候才会讲，对吧？比如说大家出去要执行任务，然后突然呢，这个负责的这个主管跑到每一个岗位的那个士兵后边拍后脑门问说，is everything under control？就每件事情是不是都在控制之中？对。但是在德语里呢，这就是基本上是问候语。见面说，中国人说你吃了吗？德国人说一切都在控制中吗？对，人家他是个纪律性的民族，所以他会强调这个东西。所以我很喜欢这句话。所以当我们公司市场部、公关部或我要做一些浪的事儿的时候，大家就会问这个浪是 under control 的浪还是臭浪？OK， 还是 under control 的浪，对，大概是。所以今天我们觉得这个，我理解了。今天咱们这个活动，你的人设主要是想往稳的这个层面靠，对吧？就是没有人设，没有人设，没有人设，就自由发挥就好了。对，是，就本来就挺稳的，他们对我有误解。我刚才已经用6年导了200-300家我的同行这样一个血淋淋的事实，对，非常有力量，证明对我们走得很稳，对，非常稳。所以6年走下来。这个创业6年啊，就是尤其是在手机这样的一个行业里创业6年，就是对创业这件事儿有什么不同的理解吗？有什么新的理解吗？这你也经历过早年间就是漫无目的的战略性的浪，到现在转成战术性的浪，以稳为主。这中间，我觉得是不是会有一些对创业这事儿的认识的变化？没什么特别大的变化，就是说，相对克制一些吧，其他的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变化。就是会更克制。就是在没必要的地方，我会非常克制。不是说没必要克制，而是说，没必要发作的事情上，我会非常非常的克制。但这件事儿如果要发作，那就还是要发作的。对。所谓发作，就是说做好产品，不是打架。好吧，所以我觉得，所以在这个层面上，就是核心的那个东西没有变。还是对这个事儿所以你刚才说对锤子的出发的那个定义，对自己的定义是一直没改过，一直还要坚持，不管是对啊。我想起来一件事儿，我们这1-2年比较大的一些变化是，我们作为产品经理型的创业者，原来觉得致力于做好产品，所有的都是水到渠成的事。对。现在看根本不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也会去看宏观经济，也会看行业趋势，也会看风口。但是看这些都是为了相应的做更好的产品，而不是说不相信产品了。对，当然，我们都是产品，我们大部分管理团队的多数人吧，都是产品经理型的，所以对我们来讲这是个信仰，对，但是它要更好的发挥作用，产品的威力要更好的发挥作用，还是要考虑商业规律、周期、风口，
红海、蓝海这样的东西要综合起来去考虑。我时间的关系，我可能只能问最后一个问题啊。好我觉得这个，你刚才其实你说到了一部分啊，就是我觉得，一家创业公司在我们很多人看起来啊，因为中国也这个过去这几年创业的浪潮其实还是蛮多的，但是很多人对创业的理解就是创造财富，然后把自己这个改变自己的这个阶层，创造财富，甚至比如说完成上市这样的一个高光的时刻，很多不管是创业者自己怎么样，外部的舆论、社会的关注也都是以这些视角来衡量。这个事儿是一个就是滚滚的大潮，一个外部的压力是这么看。你刚才说你们内心有这个初心，你们要去做这样的事儿。公司也做了6年了，兄弟们也跟着一路去走这么长时间，就你难道没有，就锤子科技内部没有在文化上，在自己的这种有受到这样的影响吗？有没有改变？就刚才你说你要去做不一样的东西，你要去怎么着？其实创业嘛，就是要创造价值，然后创造财富。很多大家就是这么理解的，很简单。会不会？其实就是这样。就我们内部理解这件事儿，就是说创业呢有2种，一种是创造财富和价值的，另外一种是转移财富和价值的。那转移财富和价值就是我刚才讲的零和游戏。比如说这3个手机公司把那3个打败了，结果这3个产品跟那3个产品一样没劲。这个时候它是一个零和游戏，这个社会是没有进步的。这个财富的转移过程中没有创造价值，没有创造财富，它只是转移了财富。这些是我们比较不容易调动起热情的。那我们比较容易调动起热情的是，我们当然也希望那些笨蛋的财富转移到我们的兜里，但是希望这个过程是以创造了价值、创造了更好的东西为前提的，是这么个意思。所以千万不要误会，我们创业不想赚钱，我们喜欢钱，非常喜欢，喜欢死了。但是呢，这个过程是有一些就是要这个赚钱的这个过程中是有一些必要，至少要让自己兴奋，伴随，对，你至少做这个过程，你想让自己保持兴奋。但是我们这么艰辛的走了6年，也有一些老兄弟，他们的态度是说，要我说他妈的就先转移点财富也行，也有这样的，对，但所以我也得一方面苦口婆心的劝，让他们有追求，另外呢，我们也会想一些办法，看看能不能。对，就是有追求的同时，也先转移一部分财富，别让大家苦哈哈的熬到一个伟大的时刻。对，大概这些也是要综合考虑的。要稳吗？回到这个主题，稳是的。这个今天其实这个真是你主场，这个确实是主场在特别这么说这毕竟是你的主场。对，但是在成都，在成华，这个我们觉得很高兴啊！看这个罗老师，你这个我们2个昨天晚上都没打麻将的人，有什么脸在这儿说主场？那今天晚上补呗今天晚上咱补上呗。可以，没问题。好，那这个一会儿我们就结束之后，我们就转场。好，先火锅后麻将，对吧？充分体现川企的这个成都人的风格本色。是的。好，我们感谢这个罗老师今天拿出时间跟我们做分享然后我觉得一样还是要特别祝愿他能够像他说的，让自己保持兴奋。然后做你这个从出发时候就想做的事儿，然后当然了，也祝他把财富更多的转移过来。好，掌声献给罗老师，谢谢，感谢彭总，谢谢好，这个就是我们感觉。